风尚爱普墙板安装演示。安装前的工具准备：一、安装前在墙体上打好龙骨，可选材杉木条、木工板条、密度板条均可。为了避免人体和物体不小心对墙面的强烈撞击，在离地3至5厘米处向上每隔35厘米打上龙骨，可避免外来撞击给墙面带来损坏。二、墙的两侧留10毫米伸缩缝，在墙的左侧用红外线调整好垂直水平线，将第一块墙板垂直水平后，用专用的墙板安装配件及螺丝固定在木龙骨上，接插处采用凹凸配合链接。每装5至6片，用红外线校对垂直水平线，避免装到一半墙板侧斜，导致影响美观。以此类推，直到全部装完。四周用同色阴角、阳角角线配套收边即可。安装完毕。